这是一部关于清朝皇帝康熙亲征准噶尔的战争题材电影《阿努可敦》。这部电影由蒙古独立拍摄，是蒙古2013年拍摄的一部史诗大片。由于试摄敏感以及一系列原因，170分钟的电影被删减到108分钟。这部电影主要讲述的是噶尔丹率领的蒙古军与清军在昭莫多血战，噶尔丹汗的妻子阿努可敦为了心爱的丈夫、民族的利益，走出毡房，跨马从戎，冲入沙场营救噶尔丹，而不幸阵亡的故事。公元1670年，噶尔丹还是一个佛教的僧侣，当他的撵教途径为拉特蒙古和硕特部时，远处一支箭矢射来，差点要了他的小命。射箭的人正是部落首领噶尔丹木巴女儿阿努可敦。其实早在很多年前，噶尔丹自幼就被确立为藏传佛教活佛，所以他一直在西藏跟随五世达赖和四世班禅学习佛法。阿努可敦在西藏就朝拜过噶尔丹，得知他们不是故意向他射的箭，误会自然也就解除了。时隔多年，阿努可敦已经长成了美貌佳人，两人似乎有说不清的感情。第二天，噶尔丹回到了自己的领地，他的哥哥僧格继承了父亲的汗位，而此时的母亲为了与和硕特部拉近关系，他决定向阿努提亲，嫁给噶尔丹的哥哥僧格。但阿努的母亲不愿意让自己的女儿嫁给僧格当侧妃，而僧格保证只要阿努生下孩子，以后就会让他继承汗位，父母之命，媒妁之言，阿努也不得不嫁给他不爱的人。就在他们结婚生下孩子不久，僧格被两个义母兄车臣和卓特巴巴图尔暗杀，而此时的噶尔丹正在西藏学教，母亲千里迢迢来到西藏，将他的哥哥被杀的事告诉了噶尔丹。起初噶尔丹并不相信他们会做出这样的事，但母亲有证据，在车臣杀害僧格的时候，他的银扣正好掉落在床边。公元1671年，在拉萨出家的27岁噶尔丹还俗，继承了哥哥僧格之位。根据习俗，噶尔丹迎娶了哥哥的妻子阿努可敦，而阿努也如愿以偿嫁给了喜欢的噶尔丹。但在两人大婚之日，同父异母的两个兄弟企图谋反，岂料噶尔丹早就有所准备，两兄弟一个被杀死，另一个被赶往青海，就连他们的母亲也被一并除掉。危机解除后，公元1679年，噶尔丹统一了四位拉特的绰罗斯、各硕特、杜尔伯特、托尔扈特等北方部落，以此建立了准噶尔汗国，后又向布哈拉、撒马尔、塞热木进军。就在噶尔丹不在的时候，俄罗斯派遣使者觐见阿努可敦，请求噶尔丹允许他们的商人穿过准噶尔进入汉人的地界。阿努可敦虽然答应了他的请求，但也有条件交换，那就是希望俄罗斯提供大量的火器，同时希望不再限制金属原料的提供。但使者没有权利答应第一个条件，他要回国后向沙皇禀报才行。不久后，噶尔丹远征回到了准噶尔汗国，不过他却带回来一个妖娆多姿的女人，他们夜夜笙歌，阿努可敦只能独守空房。此时四位拉特的几位领主正在商议向噶尔丹出兵事宜，其中就有阿努可敦的父亲，但他的弟弟却不愿意参加，如果用兵将置于姐姐何地。不久后，这些部落联合起来抢征已经归顺于噶尔丹子民的税收，其中也包括噶尔丹的叔父。于是噶尔丹决定向妻子的父亲用兵，不管妻子如何哀求，噶尔丹是必要征战对准噶尔汗国的敌人。大战一触即发，很快噶尔丹的岳父和叔父被打得狼狈逃窜，叔父被他活捉，等待他的下场就是被处决。由于噶尔丹的岳父是被叔父鼓动成为敌人，最终噶尔丹放过了岳父，也为妻子有了一个好的交代。但不久后，阿努可敦带着孩子去看望父亲，当父亲见到女儿最后一面后也郁郁而终。阿努可敦与前夫噶尔丹哥哥僧格所生的孩子已经长大成人，他与母亲的妹妹阿海情投意合，但这时的噶尔丹非要迎娶阿海为妾。1678年，噶尔丹获得了五世达赖喇嘛所赠噶尔丹博硕克图汗之号，为此噶尔丹举行了隆重的大典，准噶尔汗国就这样形成，成为卫拉特实际控制者。公元1686年，漠北喀尔喀的土谢图汗袭击了噶尔丹的弟弟多尔济扎布，导致全军覆没。噶尔丹知道是康熙皇帝的离间计，就是让他们之间互相残杀。就这样，喀尔喀与卫拉特长达10年的战争开始了。1688年，为巩固其在准噶尔部的统治地位，暗中杀了哥哥僧格的两个儿子的其中一个，
大侄子率旧部5000人逃至博尔塔拉和尤木。1695年，由于噶尔丹的不断扩张，直接威胁了清朝。当他再度进兵喀尔喀，这时的喀尔喀已被清朝占领，并且还听到康熙皇帝御驾亲征的消息。清军与噶尔丹在昭莫多决定一决胜负，清军8万人分兵3路征讨准噶尔军3万人。初次交战，噶尔丹的部队就损失惨重，激战中他损失了众多部将，而自己也深陷包围之中。就在危机时刻，噶尔丹妻子率骑兵冲入阵中，为掩护丈夫噶尔丹顺利突围，不幸战场上中弹身亡。噶尔丹率余部逃离战场。昭莫多一战，清军斩首2000余级，被俘2000人，噶尔丹的精锐部队损失殆尽，从此一蹶不振，再无力发动分裂战争。1697年，噶尔丹最后患上重病凄凉而逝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到这里全部结束，我们下期再见。